戒烟多年人咳嗽不止，我需要担心肺阻塞吗？咳嗽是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，旨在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或刺激物。持续咳嗽的原因很多，并非都是肺阻塞。以下列出几种可能性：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，过去称为鼻后滴流或鼻窦炎，现在则涵盖许多与咳嗽相关的鼻窦疾病。气喘，气喘引起的咳嗽可能伴随喘鸣、胸闷等症状。百日咳，百日咳的典型症状包括阵发性咳嗽、咳后呕吐、吸气性哮吼。吸烟，吸烟是慢性支气管炎和肺癌的危险因子，同时也是咳嗽的刺激物。胃食道逆流，胃酸逆流至食道，也可能引起慢性咳嗽。药物副作用，某些药物，例如血管张力素转化酶抑制剂和血管张力素受体阻断剂，可能引起咳嗽。新冠肺炎后遗症，新冠肺炎感染后，有些人可能持续咳嗽，甚至发展成间质性肺病。戒烟后持续咳嗽的可能原因，即使戒烟多年，吸烟造成的损害也可能持续影响呼吸道健康。吸烟引起的咳嗽通常在戒烟后会有所改善，尤其是在早期肺阻塞患者中。然而，这并不代表所有戒烟后的咳嗽都是肺阻塞。其他因素，例如 UACS、气喘、环境刺激物等，也可能导致咳嗽持续存在。肺阻塞的诊断，肺阻塞的诊断需要综合考量多项因素，包括病史、吸烟史、咳嗽持续时间、其他呼吸道症状等。理学检查，医师会检查鼻腔、咽喉、扁桃腺、肺部等，观察是否有异常征象，例如鼻塞、咽喉红肿、喘鸣、落音等。影像学检查，胸部 X 光，大多数咳嗽持续超过8周的成年人都应该进行胸部 X 光检查。胸部电脑断层扫描 CT， 如果胸部 X 光检查发现异常，或者高度怀疑某些 X 光可能无法侦测到的疾病，例如支气管扩张，则可能需要进行胸部 CT 扫描。对于有肺癌高风险因素的患者，例如长期吸烟史，进行胸部 CT 扫描的门槛可能较低。何时需要担心肺阻塞？如果您戒烟后持续咳嗽，并且伴随以下症状，建议紧速就医，评估是否需要进一步检查。咳嗽持续超过8周，咳痰量增加或痰液颜色改变，呼吸困难，尤其是在活动时胸闷或疼痛。反复呼吸道感染。戒烟后持续咳嗽的原因很多，并非都是肺阻塞。如果您有疑虑，请务必咨询专业医师，进行必要的检查，以确定咳嗽的根本原因并接受适当的治疗。切勿自行诊断或治疗，以免延误病情。重要的是，即使您已经罹患肺阻塞，戒烟仍然是改善呼吸道健康和生活品质的关键。以上是今天的内容，如果喜欢 MD Cafe 分享与医疗相关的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追踪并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。我们下次见。